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由悠闲湖茶饮所打造的免费饮品教学节目，我是 Dandy。 啊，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发现啊，市场上一个荔枝的饮品的一个趋势的话是越来越火热了。继喜茶之后，奈雪呀、茶颜悦色呀，都相继推出了一个关于荔枝的一个饮品。许多小伙伴的话都想在自己的门店的话上一款属于自己的一个荔枝饮品。那么受一个当地的一个消费水平的影响的话，还有一个最近的话水果市场的话说实话不太友好，水果价格相对比较高。那么如果一杯东西的成本去到一个六七块的话，有些小伙伴可能当地就有点接受不了了。那么针对这么一个问题的话，那这时候的话就要我们研发师来出马，帮大家解决这么一个问题。那么今天的话，我就为大家带来一款在经典中稍微有一点微创新的荔枝饮品。这杯饮品的话，它的成本相对来说较低，而且味道又好。我们闲话不多说，接下来就直接进入一个实操的环节。首先，我们把荔枝罐头里面的果肉放入我们的一个雪克杯中。接下来，我们往里面倒入冰糖浆。这里之所以要倒入冰糖浆的话，是因为为了让一个荔枝的风味更加容易显现出来。我们使用一个捣汁棒把我们的荔枝果肉给压碎，这里要注意一点的话，大家尽量把它压碎一点，要不然到时候吸不出来的话就尴尬了。接下来我们把它倒入出品杯中备用。我们往雪克杯里倒入冰块，然后我们往里面加入冰糖浆。接下来的话，我们往里面加入荔枝茶酱。这里之所以加荔枝茶酱的话，是因为荔枝茶酱的话它的荔枝风味比较足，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减少一个新鲜荔枝的一个用量，从而减少一个成本。接下来的话，我们往里面倒入我们的红玉茶汤，我们把它搅拌均匀。这里大家要注意一点的话，就是以后的话遇到一个茶汤类的饮品的话，我们尽量的话是轻微的雪克它，或者说是搅拌它啊，因为如果说用力雪克的话，它会出现大量的泡沫，非常影响口感跟美观。然后的话，我们把我们的一个茶汤倒入我们出品杯中。最后的话，我们倒入我们的冷冻百香果原汁啊，它的作用的话，首先它提鲜，其次的话，百香果跟荔枝的结合会形成一种特殊的风味，这种风味的话，就是让你喝的时候刚入口的话会体验到一个百香果的一个清香，然后在后段的话，它一个荔枝的一个浓香味就会慢慢的散发出来，给你一种别样的感受。那么我们这杯饮品就制作完成了。既然今天使用到了一个红玉的茶汤的话，那么我们就来一起了解一下红玉吧。首先的话，红玉的话又名一个台茶十八号，它的一个汤色的话是比较清亮的啊。其次的话，它是有带了一股热带水果的表皮的一种甜香，然后它是一股清凉感啊。那么红玉的话比较适合做哪些产品呢？首先的话，它比较适合跟各类奶搭配做一个奶茶，还有其次的话，它可以做水果茶，现在常用的话可能是做一个柠檬茶，应用更广泛了。所以红玉这款茶叶的话，其实应用性是比较好的，是运用的比较广泛的。本期的节目的话就到此结束了，如果您想了解更多有关专业茶饮内容的话，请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悠闲湖茶饮，也可以报名参加我们的课程。那么我们下次再见，拜拜。一个荔枝的饮品的话，现在是